成员文彬四月在家中奏事，让家人好友其粉丝都悲痛不已。半年过去了，成员依旧想念他。今日产后就在凌晨1:26上传了一首 cover 歌曲，而上传的时间是文彬的生日1月26日。因为文彬有个绰号小旺猫，所以产后选了一首 Dish 的猫，歌词全由产后手写，还把君改成了哥哥。其中歌词写着：如果你变成猫咪了，就出现吧，有一天突然出现在我眼前吧，我一定会重新再变得幸福的。另外 MV 中的这件阿斯特罗群组里，每一则讯息都有未读意，永远不会消失的意，瞬间让粉丝泪崩。而事实上，产后写给文彬的最后一封信，他在一只猫咪画像旁俏皮写着还以为是哥哥，这次又 cover 一首关于猫的歌，种种想念文彬的讯息让粉丝们看了都不舍留言，那个不会消失的未读意很难过，从早上开始就一直掉泪，拜托大家都要幸福啊。